另外也是受到大家非常欢迎的高雄春天艺术节呢，已经堂堂迈入第五个年头了。今年是特别邀请到台湾天团级的歌仔戏团来演出，包括有秀琴、春美，还有明华园等六大歌剧团。各团的当家小生和花旦呢，都将要卯足全力粉墨登场，连番上台演出，精彩可期，请各位戏迷们拭目以待。金黄镶边、一身紫色长袍的歌仔戏小生，慷慨激昂地唱出心中的悲愤与无奈。这是明华园歌仔戏团的年度大戏《国士无双》。歌仔戏是台湾本土盛行的传统戏曲，今年的高雄春天艺术节安排了台湾在地歌仔戏剧团演出，包括了秀琴歌剧团、春美歌剧团等六大天团，现场吸引了不少民众大排长龙。我们偶像是魅力无穷，所以我们被他的魅力吸引来啊。郭春美，南部的天王巨星郭春美。啊，是咱南部特别讲，应该是咱歌戏新歌王。所以特别讲，关系和平了，我就感觉讲，咱办一个艺术节，那无咱在地参与哦，思想是搞在变过。所以咧，我一定坚持讲，我们春天艺术节一定要做个综合性的艺术节。这是秀琴歌剧团带来的《夜郎》，故事女主角声声呼唤，娓娓道出她对良人的思念。另外一新戏剧团也以断袖为题材，大胆地挑战同性恋议题。伊这出戏是咧讲汉朝汉哀帝刘兴甲伊的大臣，叫做一个叫做美男子当贤两个之间。同性真爱的故事，阮伫咧即出戏内底，阮毋是要表扬，也是讲要彰显讲同志情爱的多伟大。阮是要陈述予大家一个不一样、用无同款的观念来讲，即、這个现象其实是自古在到即马都拢一定存在伫咱的社会。高雄春天艺术节迈入第五个年头了，今年邀请六大天团以剧场的方式轮番献艺，规模堪称全国最大，要带各位戏迷们一起享受本土戏曲的飨宴，演出内容精致创新，精彩可期。广东新闻周福清、吴雅婷采访报道。